你曾说过我就是你的牵挂，默默聆听，一直找你到天涯。寒风吹过你的手，温暖我的脸颊，吹着月光飘向远方。偶尔经过种着回忆的地方，盛开的花依然飘落如树下。你捧着茶，温暖整个午后的芬芳，湿的眼眶。你看这些够了吗？够了，有这么多漂亮的小花，一定能把祖师爷的小屋啊装饰得一新。幸亏那把火不大，没有毁了祖师爷的真身。是啊，要不我们真的对不起祖师爷呢。真漂亮。你来做什么？我只是来传话的。说。太师要那张军事地形图。我已经把它献给大明了。哼，我知道，可太师要你就得回去拿回来。哼，凭什么？别忘了，张丞相还在天牢里。太师说只要有那张军事地形图就能换回他的性命。你们太卑鄙了。随便你怎么说，张丹峰，你不会就这么看着你爹死也不去救他吧？我知道你很生气，很想杀了我师父，那你们可以动手，反正我斗不过你们。但是我不回去复命，不知道太师会怎么想。你走吧。那我们瓦砾见。去找于大人。不行，如果军事地形图落在野猎的手上，大明的江山就保不住了。但他们会杀了你爹的。我们还是去找于大人吧，你不去救你爹会一生遗憾。你别想太多了，我们先去救你爹出来，然后再想办法。你愿意和我一起回瓦砾吗？当然了，我怎么可以让你一个人去冒险呢？